听阿赞，这礼拜我们要到台中市赖厝国小。天哪，天姐，怎么了？我们闽客团的课要开始了，该不会就是学闽南语还有客语吧？台中市的古地名跟我们的歌很有关系，叫做大墩，就是小山丘土堆的意思。每周六上午10:30，欢迎准时收看《台湾囡仔赞》。